坚持住！冰川，青仔，小满他怎么了？他被年兽打伤了。小满伤得太重了，我的魔法治愈不了他。那怎么办啊？ 可恶的年兽，每个嫩芽都会开出独一无二的花，不能让它在这个时候枯萎。大家跟我来。有一次我受了重伤，徐老师就是用这棵千年桃槐树的叶子帮我疗伤的。你们这样太慢了，看我的！那群精灵肯定想不到我会回来。老大，你真聪明。可你不是讨厌红色吗？我不看不就行了吗？你们先喂饱我，不然不许吃。哦，怎么又这样啊？有什么问题吗？老大，我帮你。老大，这边请。真好吃，多给我拿点儿。 年兽他们真的会来吗？老大，每次都这样，我也很饿呀。动动脑子好吗？我们可以先吃饱啊。对呀，对呀。他们来了，大家别打草惊蛇。立夏呢？天兽地兽，你们这次逃不掉了。大家快跟上！ 好，快走！
元阳，看我的小德云满。老大，吞噬。你们没事吧？年兽，快跟我们回去，你在人类世界只会给大家添麻烦。我只要自由，你们管不着。不能再让你胡作非为了。哼，强化。立夏和小满交给我，你们去对付其他人。是是。天雷！能量光线！哪有什么能量光线？你以为是美少女战士吗？我只是吓唬他一下。小德云满，烈阳，陛下，小满，天兽，我来了！我已经有完美的计划了。行动吧！年兽，来一决高下吧！就凭你，强化！小德云满，没辙了吧？吹声，不好，刚才是阳弓。该你了，风堂，成功了。我拦住他们，分身。算了，平度，大家都累了。好可惜啊。哎，酷，老大，我们就只有这两块番薯了，该怎么分啊？都是节气精灵害的啊。不过我已经想到了一个天衣无缝的计划。番薯焦了，好饿呀。小满，宋·欧阳修。夜莺啼绿柳，皓月醒长空，最爱搂头麦，迎风笑落红。啊，小满，这天南方有些地方有抢水的习俗，黎明时分，大家在水车附近燃起火把，一起吃麦糕、麦饼、麦团，然后在一片鼓乐声中，由代表踏上事先装好的水车，把河水引灌入田中，灌溉农作物，祈祷今年有个好收成。小马还是举办祈蚕节的时候，我国古代有男耕女织的说法，小满是蚕丝上市的时节，大家都希望有个好收成。这两个小满习俗是不是很特别呢？你还知道有哪些不一样的小满习俗吗？哈。